三二一，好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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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二本身啊，没在等什么，我在酝酿台词，我在录视频。一个奶奶问我在等什么，我说我在等，我要酝等我的内心。大二本身啊，今天我们在杨浦的共青森林公园。我上一次来这个公园是我小学三年级的时候来春游，然后呢，我们今天跟两个新朋友。对，跟两个新朋友，好久没有交新朋友了呢。新朋友，新朋友，这是小富，这是丹宁。小富现在是一个情感类、个人成长类，对，就是优质博主。我回头把他的小红书贴在这里。对，好久没有交新朋友了呢。然后我们现在在等丹宁化妆。然后刚刚小富在这里找到了一个特别好的拍照的点，然后已经有两三组人过来说能不能借一下这个位置拍了。坐那然后熬一下熬一下。3, 2, 1，什么叫做称职的男朋友？3, 2, 1，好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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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现在是下午3-4点钟，所以这个光没得很快，所以你要一直追着这个光，哪里有光你就搬哪里去。这还能不入选他们 vlog 视频里的吗？这两天去拍偶像剧。这还蛮好奇的。嗯，我已经很久没有拍流水账这种东西了。我已经很久没有拍流水账这种东西了。说一下我们想当那个探店博主，但是一直失败的事情，就是我的小号一直想去做探店啊，或者说打卡一些东西这样子的那个嘛。然后我们上次就去徐汇滨江那个画框，就是那个打卡的地方，我还可以，我还满意的。哪里巨好看？走。你手里有什么？风筝。我跟小 B 的第一次约会，我们就去长风公园放风筝，结果一直都没有放起来。做共青森林公园的明星项目，他们好像说12月就没了都。对，网上是这么说，但小红书一向都是在骗人。滑。结束了。我知道，但是这样子有光可以拍一下。我玩光。一波。没那么。上海菊花展。小 B 好玩吗？好玩，就是他。丹妮好玩吗？小富好玩吗？好玩，挺好的，大家都说好玩，好美啊！你有本事把这三个字剪进去。我就剪进去啊！赌注是什么？我要剪进去怎么办？你想怎么办怎么办？哦，继续。刚刚把小富和丹宁送回家，然后把小 B 送回家，现在我自己在回家的路上。下午我跟小 B 不是有一个我们想当探店博主但是有点失败的那个对话嘛，就终止了。我最近想做一个话题，就是我的分享欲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消失的，我觉得跟这个是有很大的关系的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生活当中很多事情就是 you laugh about it or complain about it then that's it， 就是过去就过去了，我觉得没有什么好分享或者说
记录的。但是前两天小 B 跟我说，如果你想做一个博主的话，把它当做一个工作，不要把它当做你熬互联网人设的方式或者工具。我现在的频道都是兴趣导向的，我喜欢拍什么，我对什么事情特别有激情，我才会去把它好好拍出来。结果就是这个频道就是最后是看运气，或者说就随遇而安了。所以我现在在 push 自己去拍一些，多拍一些流水账，就是想把之前比较有分享欲的这一块的我找回来。我现在能想到就是我当时在大学日更 vlog 的时候，那天如果没有素材，我就会找一个停车场坐在车里面对着镜头噼里啪啦的讲，然后五分钟的视频三分钟是对着镜头讲话，就跟现在有一点像。我不知道你们会不会讨厌这种流水账式的 vlog。 今天这个 vlog 希望今天是一个好的开始吧。嗯，拜拜。